江丰年站在码头上，看着自己的儿子，目光有些欣慰。江婉莹也是一脸的意气风发。爹，别送了，回去吧。江丰年点了点头，去了兰家要好好表现，你年纪也不小了，多结交些朋友。说着，他的目光又转向一旁，魏无羡正低着头盯着自己的脚尖。阿英。魏无羡抬头看了他一眼，江叔叔，你照顾好阿成。魏无羡老实的点点头，好的，江叔叔放心。江婉莹轻蔑地看了魏无羡一眼，哼，我用得着魏无羡照顾，开船。江丰年看着船只远去的影子，神色变得阴鸷，心中说不出的气闷，这颗棋子算是养废了。他原本想着给江澄培养一个忠诚听话的手下，还能立得起来，修为高，可以为江澄遮风挡雨。但是事情并没有像他想的那样发展下去，捡回来的这个小子养着养着，竟然变成了今天这副唯唯诺诺的性子。原本有很好的天赋，却因为修行太晚，又被于子渊子店打得多了，拖拖拉拉到了今年才结丹，修为完全拿不出手。这样一个废物，哪里还能为江澄所用？要不是为了个抚养故人之子的名声，这样没用的人早就该处理了。船上，江婉莹和几个江家弟子正坐在船舱里喝酒聊天，魏无羡一个人坐在船尾，他的脑子里正在想着之前最新琢磨出来的符咒画法。因为入了神，所以目光呆滞，看起来就跟个傻子一样。他是坐在船边的，脱了鞋，一双脚浸在水里。船往前走着，冰凉的河水从脚上漫过，带起一阵又一阵的涟漪。那船夫可能是觉得魏无羡有些不正常，不时地看他一眼，就怕他一个错眼人就掉下水去了。那些江家的弟子也不爱搭理他。魏无羡说是江家的大弟子，但是修为是垫底的，也没叫过江丰年师傅。大家其实都心知肚明，这个大弟子的水分有点多，也就是江丰年嘴上说说，而且那江家的弟子册上可没有魏无羡的名字。一路上倒还太平，云梦和姑苏本就水道相通，船只顺流而下，2天的功夫也就到了蓝氏山脚下的集镇采衣镇。众人在船上歇了一夜，下船来都有点腰酸背疼，一行人干脆在镇上找了家酒楼，吃好午饭，又开了几间房，好好的睡一顿。眼看着天色不早了，一群人施施然的上了山，往蓝氏驻地云深不知处而去。云深不知处建在深山，从采衣镇到云深不知处还有些距离。来到蓝氏山门，守山门的弟子见到来了这么一对年轻弟子，心里也有了数，便上前问道：诸位可是来蓝氏听学的？没问他们是来自哪家，也是因为看到了江家人穿的衣服，作为守门的弟子不会这点见识都没有，所以也就没有明知故问的问这群人是来自哪家了。人家虽然没问，但还是要自报一下家门的。云梦将是江婉莹携众师弟前来蓝氏听学，还望道友放行。江婉莹的语音虽然有点生硬，总的来说还算礼貌，毕竟在来之前，他爹在他面前提了又提，说什么蓝家是十分注重礼仪的家族，去了之后一定要表现好一点，才不落人口实。那蓝氏弟子面色未变，这些时日来蓝家听学的家族弟子不少，高傲的、谦逊的、假惺惺的、凶巴巴的，他什么样子的没见过。又不是看不出来那江婉莹眼中的轻蔑，就好像他们是什么上不得台面的下人一般。蓝家弟子在心里翻了个白眼，表面还是一副雅正端庄的样子。还请道友出示拜帖。听到蓝家弟子这么一说，江婉莹手下意识地往袖子里一伸，结果掏了个空，什么都没拿出来。江婉莹脸色一变，随后开口问其他人：拜帖放哪儿了？在谁身上？快拿出来。有江家弟子张了张嘴，想说那拜帖不是你一直拿着的吗？不过想到后果，还是闭了嘴。大家都装模作样的在身上找了一遍。少宗主没有看到拜帖，
可能是在客栈的时候遗失了。江婉莹走上前，道友，我们的拜帖可能是遗失在山下了，这看这样行不行？你先放我们进去，明日再拿拜帖给你。兰家弟子摇摇头，不行，兰家有规矩，没有拜帖不得入内，不如你们现在去找找吧。只要有拜帖，我立马就放你们进门。有那眼色不错的弟子，道友，你看我们都是江家的，又没有嫁，你就先放我们进去，找个人去找拜帖也是一样的。兰家弟子还是摇头，道友不要为难我，我只是个弟子，一切按规矩办事。摆明了油盐不进，江婉莹一肚子的火，想发火，但这是兰家，不能由着他胡来。目光在四处转了一圈，江婉莹的目光落在了魏无羡的身上。魏无羡，你现在下山去把拜帖找回来，动作快点，可别让我等久了。魏无羡一听，什么话都没说，转身就下山去了。看着魏无羡离开的背影，江婉莹嘴里嘀咕着，一个废物还有脸做什么大师兄，真不知道爹是怎么想的。几人在蓝氏山门不远处的歇脚亭子里坐着等，没多久，蓝曦臣有事从山门口路过，见外面等着不少人，就向守门弟子询问原因。他自然是认识江婉莹，弄清楚了原委后，这么多人在门口等着也不像话，蓝曦臣就做主把人带了进去。江家人进了蓝氏，就有弟子来领着他们去专为江家准备的客院，又有人带领他们去兰家的膳堂用晚膳。从头到尾都没有一个人提起下山去寻找拜帖的魏无羡，好像这个人已经被他们遗忘了一般。江家的拜帖的确是掉在了之前休息的客栈，那店小二收拾房间的时候也见到了这个东西，知道这都是修饰的东西，他也没敢乱扔，而是好好的放了起来。等到魏无羡下山来到客栈一问，就找到了拜帖。江家人上山的时候时间就不早了，魏无羡又下山到达彩衣镇的时候天就黑了，去客栈寻找拜帖，这会时间就已经很晚了。魏无羡的肚子也饿了，他是看起来有点蠢笨，但是他又不是真的笨，干脆就在客栈楼下要了2个菜，吃起了晚饭。他在江家没有月钱，要什么江叔叔就说让他去街上拿，那些商家月底统一到江家结账。他一开始确实信了，但是他却听到有人在私下里说他是个不懂礼数的人，仗着江丰年的是欺行霸市，要不是江家人早就被人打死了。后来他基本上就不在街上拿东西了，他身上的钱都是他悄悄卖一些符咒得来的钱财，就连买需要的东西都是离得远远的，不让江家察觉。他在江家人面前一副软性子，但是他独自一个人的时候却从来都不会亏待自己，肚子饿了就吃饭。他可不管江家人是不是还等在山门口，再说他们都只是等着，他还要下山上山，这么远的路他不也吃亏了。吃饱饭后的魏无羡这才慢悠悠地上了山，他可不怕江婉莹发怒，大不了就挨顿骂，他也就左耳进右耳出了。终于来到蓝氏的山门前，这会山门口一个人都没有。魏无羡向山门跨了一步，果然被结界拦了下来。那蓝氏的家规就立在蓝氏的山壁上，今晚的月色不错，照着整个山壁如同染上了一层白霜。魏无羡也就着月光将蓝氏的家规粗粗地过了一遍。这蓝家人到了亥时就要睡觉了，所以在亥时前就要关闭山门，进入宵禁时刻。要开山门就要等到第2天卯时以后了。没看到江家人，魏无羡也一点都不意外，肯定是蓝家人已经放进去了。山门口没有人，因为有结界，蓝家人也挺放心的，连个守门的都没留。魏无羡手放在看不见的结界上，细细地感受着结界的强度。他虽然打不破这结界，但只要他画个符，破开一个小口子，让自己进去，还是做得到的。只是他并没有这么做，这是蓝家，不是他能够随意撒野的地方，这随意乱闯，总归对蓝家不够尊重。蓝氏的山门口在一个山坳里，这个位置没什么风，月光照下来带着寒冷，
魏无羡找了个月光最亮堂又避风的地方坐了下来。他并没有睡觉，也没有修炼，而是从包裹中取出一本书来细细的研读。现在的仙门以剑道为尊，符咒这些都被认为是旁门左道，在江家都没人学这个，他也是好不容易才发现的几本符咒书籍。他好像天生对符咒就有着超乎寻常的天赋，书籍上记载的符咒画法，他看一遍就能学会。同时在画符的时候，他也能感觉到有些地方下笔不顺畅，所以他不但会画符，他还会改符，还能创造出新的符咒。这本书是他之前从一个卖修行用品的商铺掏到的，他买来还没有看过呢，这会没人打扰，正好可以好好的学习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新的符咒。魏无羡喜欢独处，一个人的时候可以独自填抵伤口，可以做自己喜欢的事，不用听那些嘲讽奚落。今晚的月亮很亮，明亮的月光照在大地上，就好像给大地染上了一层白霜，山中清冷。而已经沉浸在书中的魏无羡半点感觉不到寒冷。最近听学的弟子基本都已经入住了客院，但是新来的别家弟子对兰氏的作息还有些不习惯，亥时的熄灯钟响过之后，往往还有人喧闹。这段时间的夜巡队伍格外的忙碌，为了配合新来的学子，夜巡的队伍又特意加了2队，巡逻的时间也多了几趟。蓝忘机刚刚闭关出来，之前蓝曦臣就来跟他说了，这次听学他也要一同入学，虽然那些东西他都已经学过了。在半年前，蓝忘机就担任了蓝家长阀，这次听学也是他负责学子们的纪律，蓝曦臣也叮嘱他要多用心。亥时过后，蓝忘机在净室小睡了1个时辰就起来了，他还要起来检查夜巡的情况，他自己也有担任夜巡的职责。在云深不住处走了一圈，蓝忘机站在高高的角楼上举目四望，月光下的云深不知处如同沉睡的佛子，让人只觉得宁静淡然。蓝忘机的目光划过山门处的位置，停顿了一会，他下了角楼，因为带着蓝氏谕令，所以他穿过结界的时候无声无息。魏无羡很瘦，所有盘坐在地上看书，看上去也是小小的一团，蓝忘机站在他身后好一会，他都没有发现。一阵山风吹过，沉浸在书中的魏无羡突然闻到一股淡淡的檀香，惊觉不对的他一转头，身后一个高大的身影吓得他惊呼出声啊！少年一张小脸在月光下显得格外的苍白，大大的桃花眼因为惊吓瞪得溜圆，那副炸毛的样子让蓝忘机突然想起他从后山路过惊起的兔子。不必惊慌，蓝忘机有些不忍面前之人那副惊慌的模样，出声道：你是来听学之人。魏无羡见到蓝忘机的衣服，知道他是蓝家的弟子，打算站起身来行礼，谁曾想这山外地凉，一双脚早就坐麻了。站起身来的他一个踉跄，差点栽倒在地，蓝忘机上前一步，一把就把人提了起来。魏无羡的眼睛都瞪圆了，感觉到人站稳了蓝忘机才收回手，将手背在身后，刚刚抓住魏无羡的手臂，只觉得那手臂实在是纤细，但是却又有着薄薄一层结实的肌肉。多谢道友。魏无羡抿了抿嘴，小小的后退了一步。我是云梦的魏婴魏无羡，道友你为何在此？蓝忘机心里不由得有点好笑，这明明是蓝家山门外，你倒还问我为何在此？蓝湛，蓝忘机，窝在夜巡，见山门外有一特来查看。魏无羡眨巴着眼睛，小心问道：我见那山壁上说要卯时才开门，不可以在这里等吗？蓝忘机并不知道江家仪式拜帖的事，所有心里也有些奇怪，这么晚才到蓝家，难道是路上出了事？